Hello， 各位，这里是下凡音乐。我们都说高手在民间，但你一定想不到，这些高手们有时也会躲进厨房、冲进厕所，甚至冲前去网吧唱歌吧。那么今天介绍的这些大神，不管身处何方，只要他们一开口，分分钟化身独特场所的灵魂歌者。话不多说，一起来听听看吧。我听到窗外的细雨，像梦里我眼中的小河。这首1988年由罗大佑词曲创作并演唱的《你的样子》，也许你不是很熟悉，但作为电影《阿郎的故事》的片尾曲，想当初可是赚足了观众的眼泪。罗大佑独具个人风格的演唱，让这首老歌很有那个年代的味道。没想到这首歌最近却被一位网吧小哥哥又带火了，不仅视频获赞百万，就连旁边的妹子都听得入迷。不过这不组团不开黑，专门来网吧唱歌的，我还真没见过。我听到传来的谁的声音，像那梦里呜咽中的小河。我看到远去的谁的步伐，遮住告别时哀伤的眼神。不明白的是为何你情愿让风尘刻画你的样子，就像早已忘情的世界曾经拥有你的名字，我的声音。甚至你坐个电梯也可能会碰上他们。请给我按个88层，不然我怕他唱不完。你想要的我却不能够给你。说到李圣杰，他的痴心绝对、手放开曾火遍街头巷尾，而前一阵他13年前的歌最近又窜红网络，引来不少网友翻唱此歌。这不，一位网友就偷拍了在厨房洗碗的老婆，本以为随便唱唱，没想到一开口简直逼得百万调音师集体要下岗啊。如果说前面这些都是小 case， 那么这位小哥哥，你在厕所的一展歌喉，绝对能把里面的人吓得一紧啊。一首韩国乐童音乐家的假音神曲 Dinosaur， 不但自带了 4D 环绕音效，我感觉这歌曲也更加有味道了呢。你看这精准的粤语发音，真的是惊得我头都要掉了。要说这首《光辉岁月》，粤语版对于我们来说已经很难了，没想到却被这位黑人老哥实力翻唱了，难怪网友惊呼：“这位大哥，你一定是被晒黑的广东人吧？”而校园才艺比赛上惊现的粤语版浮夸，这台上的小哥哥一开口，我就知道完蛋了，又是一个音乐老师教不了的主啊。这首《月牙湾》，主唱菲儿独特的嗓音和九转十八弯式的唱功嘛，这无法替代的回忆，没想到被我们小姐姐人狠话不多的气势打败了。饭吃到一半，拿起麦来就开唱，一副老娘坐着开嗓也能 carry 全场的气质，瞬间把气氛推向了最高潮。月牙湾下的泪光，在丝路之上。
说不以年龄论英雄，小小年纪就敢挑战张惠妹的经典金歌《别在伤口上撒盐》，是学校食堂的饭不好吃，还是家里的游戏不好玩？这么走心的翻唱，小心隔壁班的姑娘递情书呀。说如今这年头，就连空姐都得技能加深，看来没点才艺真是寸步难行。你不仅结不了婚，吃不了饭，就连饭碗都有可能找不到。不信，看完今天这些多才多艺的员工，你就知道就业有多难，形势有多严峻了。都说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重庆火锅一姐张辉映去年凭借一支和服舞穿红网络，妥妥的成为了老板眼中别人家的迎宾。估计此时同行们已经哭晕在厕所，真是一点活路不给留啊。看来能与之抗衡的也就只有服务界的扛把子海底捞了。一个店面一个江湖，这里的员工才艺多的简直让你怀疑人生，真的是不把你宠上天你就不知道啥叫服务。这爆娃美甲甩面扎发，我算是开了眼。爱你我已不再是幼稚的少年，你离开以后我如此的可。还有其他各行各业的有才人士也是在默默地拉高就业的门槛啊。讲你是我独一的故事，一场烟雨一落汤，一生只为你们做美团的还让不让我们这些 DJ 火了啊？打年龄会。KTV 作为唱歌爱好者的绝佳娱乐场所，小小的包间中，你永远不知道隐藏着什么样的绝世高手，是为情所困的伤心人。还是人歌合一的魔音狂徒。甚至当他们点上自己的本命歌曲，这感觉原唱都得连夜扛着高铁跑路。这都说男生妩媚起来就没女生什么事儿了，这首《洛霜》一出，真的是听得我想直接现原形啊！甚至当这两位声优大佬跑到包间里斗法，路过的服务员都懵了。
对 K 歌的人兄，光从这拉扯话筒的幅度看，没几段故事打底儿，你是绝对唱不出这股子沧桑的。不过说到高手对决，还要数下面这两位合唱的神话情话。都知道此歌是1995年周华健和齐豫为神雕侠侣演唱的主题曲，其难度和经典系数都不是一般的高，可这两位一开口，我严重怀疑是专业人士前来参赛的呀。而要说 KTV 中从来就不缺一些戏曲爱好者，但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，姜还是老的辣。这不，甘肃一位网友就带着爷爷去了 KTV， 老人家一开口霸气秦腔，直接就把全场人给听懵了。不得不说，这格局一下子就有了呀。还有就是这些唱出演唱会感觉的选手，我这哪是怕去 KTV 啊，分明是怕遇上你们这样的人。行了，你周围有没有这样的大神呢？欢迎在评论区艾特他吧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想看更多好听好玩的音乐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下凡音乐官方频道，我们明天见啦。